各位好朋友，大家平安。平安。出埃及记讲到第13章，我们看到12章里面有一个很重要一个观念为什么旧约跟新约有什么关系呢？就是出埃及记的12章里面讲到2个字，叫做救赎。虽然在12章里面没有出现这2个字但是整个故事就告诉我们说，救赎，神的百姓在那一年靠着摩西就带领他们出埃及。因埃及发生一件非常严重的事情，就是每一家的长子，还有他的畜生，牛出生的驴羊，任何的家畜都要被击杀所以每一个家庭都要死一个人。你听起来很残忍的事情这个神怎么这么残忍呢？要做这件事情呢？如果第一次来的你可能不明白，那如果从开始有读出埃及记读的，你就了解，其实神一直给人机会，对不对？他从开始第一个神迹开始，第二个神迹，第三个神迹，但是人一直不愿意接受神，所以最后神要接受人不顺服的审判。所以这个也是告诉我们，新约也是一样，神现在是恩典的时代。什么叫恩典的时代就是讲句白话来讲，就是放纵的时代。神让你有很大的自由，你想做什么都可以做什么所以道德会越来越差。为什么？因为恩典的门一直开着，但是最后你要为你所做的事情接受审判。这就是基督教信仰最高的一个原则。神不是不能做自己，但是神让你一个很自由的，最后你要接受审判。如果你可以觉得说我在神的面前绝对站立得住的话，那你可以不用来教会不用来教会，而且你也不需要买保险为什么呢？因为圣经里面讲，人为什么会死，是因为有罪的关系。如果没有罪是不会死的。那自古人都什么？都死了，都死了，就表示什么？这个罪都存在。所以我劝你不要相信自己没有罪到时候你会很后悔的。刚才我们唱第一首诗歌，叫做《众城门抬起头来》。耶路撒冷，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过耶路撒冷？有没有去过耶路撒冷？没有去过耶路撒冷？有没有去过举手？没有？有去过，还是有人去过。耶路撒冷一共有12个门，12个门，其中有2个门是非常重要的，就是在《使徒行传》里面有一个司提反，对不对？是第一个殉道的人，他就是在那个门的附近殉道。所以那个门被称为司提反门，但是犹太人对司提反是排斥的，因为犹太的民族到现在为止，他们仍然不相信耶稣基督就是弥赛亚，所以他们仍然在等候弥赛亚。所以犹太人为什么多年来一直没有被受到在灵界的祝福？他们在地上很大的产业。犹太人全世界住在以色列的大概600万人，在全世界的移民大概也是600万人，所以犹太人全世界大概只有1200万人，比台湾还要少一点。但是他们的财富是全世界70%在犹太人身上。100年来，所有诺贝尔奖的人有75%是犹太人，所以他们在地上的祝福是没有话说。因为创世纪我们读过，神答应亚伯拉罕，为亚伯拉罕祝福的，他就祝福他。所以亚伯拉罕子孙在肉身上是受到祝福的，但是因为他们不认识神，所以他在灵里面他们是贫穷的。所以你们看到最近伊朗在做原子弹，对不对？他们做原子弹打谁呀？他们不会打美国，也不会打大陆，打谁呀？打以色列。所以我前几天看到 CNN， 以色列就已经警告联合国，如果你不去查这个事情，在他还没有做成原子弹之前，他先要飞弹去打伊拉克，要去打伊朗，因为他们要生存，所以其中一个门叫做司提反门。以色列人不赞成，也不同意，也不相信耶稣基督是弥赛亚。当然，他的信徒他们都不相信。所以在犹太的现在的地方，那个门不叫做司提反门，他们叫做 Lion Gate， 是狮子门。所以你叫司提反门，他们说哪里有司提反？因为他们不相信这个人，不相信耶稣的事情，所以他们叫做 Lion Gate， 狮子门。狮子门在顺时针方向走的下一个门叫做金门 Golden Gate。金门现在是封起来，金门的下面就是极轮期，就是地狱之火的意思。他们以前是所有死人
埋葬的人，都这尸体都丢在那边哦。因为耶路撒冷是一个山城，它座山旁边围了3条溪，哦，其中一条是西伦溪，西伦溪的对面是橄榄山，橄榄山，哦，橄榄山就是科西玛丽也就是在那边。听说现在全世界有关于基督教的、天主教的，还有更正教的很多的团体，大概有200多个团体，将它的总部设在橄榄山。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圣经告诉我们说，当耶稣基督第2次来的时候，第一个脚就踏在橄榄山，所以他们希望是第一个看见。哦，那事实上他们没有读犹大书了，哦，读犹大书就不会去买那边的地了。为什么？犹大书告诉我们说，以诺的7代孙，啊，看见神带着1000万的圣徒来到地上的时候，是全世界人同时间看见的。啊，所以住在橄榄山的人不会优先看见，啊，他会被脚踩到的，哈，因为所以你会发现，金门是一个什么门呢？就是耶稣基督最后一次进入耶路撒冷，就钉十字架，那次是最后进去。到14世纪的时候，这个门就给土耳其封起来，所以金门现在是封起来，但这个门谁都没有办法去打开它，就是耶稣基督来的时候。神的君王要从这个门进去，神君王从这个门进去，这金门当时候就开了。这众城门呢抬头一闪，就当神的儿子耶稣基督进去这个门的时候，所有的城门都要抬起头来。这个是一个荣耀的预表。耶稣基督最后一次进耶路撒冷，在肉身的时候是骑什么？小驴驹，对不对？驴子。第2次来是骑什么？啊，骑马。哦，你们启示录里面，哦，骑这是白马，这战争的，他是来战。哦，所以完全不一样。驴子讲的顺服，马是讲到力量。哦，所以完全的。所以第1次来，耶稣来已经来了，现在升上高天，现在是恩典的时代，所以神真的纵容你。哦，你看现在的人犯罪到极点，坏到极点，对不对？这人心之坏呀，这个自古以来没有这样子。如果这个不要说以前太久以前，200年前看到我们现在这么坏，当场会气死，对不对？这个根本受不了。现在人心之坏呀，你坏到的程度真的是见人讲人话，见鬼讲鬼话，见狗讲狗话，见猫讲猫话，什么话都讲出，就是想讲就讲，而且完全没有被约束住，完全不害怕。你知道，当有一天的时候，圣经告诉我们说，当有一天这个门关起来的时候，现在恩典门开着，当这个门关起来的时候，人性会有一个很大的改变。是什么改变呢？你越做坏事，你会越高兴。你现在做坏事，做不好的事情，你会被良心的责备。其实罗马书告诉我们说，因为良心就是神放在里面的一个善，让你知道这不对，让你有所不为，有所为。但是因为这是恩典的时代，当恩典的门关的时候，你越做坏事，你会越高兴，因为没有机会。法老为什么到了第10灾，他都还没有完全的悔改？因为神给他6次机会，但是法老一直心里刚硬，就是拒绝。到第7次的时候，神说：“我的恩典门关了。”所以神在第7个神迹的时候，他讲一句话：“我要使他刚硬。”神没有给他退路，说8、9、10的灾一直来，每一家都要死个人，包括法老的儿子也是死，长子都要被击杀。所以13章一开始，前面的故事我跟大家讲完了。13章一开始，耶和华晓谕摩西，以色列凡投生的，无论是人是牲畜，都是我的，就是要分别为圣。所以畜生投生的都要献给神，都要献祭烧掉。因为人不能献给神的烧掉啊，那人献给神是什么意思呢？讲到侍奉，就是所有的长子都要侍奉神。为了什么？为了纪念神在他们身上所行的这个神迹。人很容易忘记，所以今天为什么神用2000多年时间写这本圣经，建立这个教会，就是人与人之间，人常常会忘记，人常常会忘记神对我们的恩典。
很多人信主的时候非常感动，非常热心，但没有多久，失败了，软弱了，就不来聚会，或者成功了、得意了，他也不来聚会，对不对？有一段时间，我心里面呢，有时替神呢，也是替弟兄姊妹好打不平的。我说主啊，你听我祷告，让全台湾的有钱人都马上就生意失败，让所有爱你的人都马上就家财万贯，对不对？那这个福音就好传多了，对不对？神没有听这样子祷告，否则现在有钱的人还是有钱，还是不爱神。但是我知道为什么？为什么？因为神的恩典的门还开着，他给我们每个人都有机会。最后审判的时候，你的恩典给你越大，你的付出代价应该越大。审判一个要犯的，跟审判一个财主绝对不一样，绝对不一样。所以这边神小以摩西，你告诉他们，他们年世世代代所有的以色列长子都要什么？献给神。所以所有的长子都要侍奉神。就好像我们中国这国民一样，都要当兵，长子都要当兵，你的头生的都要献给神，最好献给神。你们这边一直讲下去，刚刚弟兄有讲到说无效饼，讲到说你们要与罪隔离，与罪隔离。这边一直停，一直停，你们要纪念我，你们要纪念我。为什么？人都会容易忘记。刚才唱的第二首诗歌讲的说，希望我们主啊，求你恢复我们起初的爱。神在启示录里面写了7封信给亚细亚的7个教会，这些亚细亚就是现在的土耳其。你看土耳其以前是7个重要教会在那边，但是现在土耳其这个国家完全99%都是什么？回教徒。你看人很容易忘记，那个时候是最有神的权柄的教会都在那边，但是没有多久，亚细亚这个土耳其全部变成回教徒。你可想，人的心的容易忘记，所以神透过约翰写7封书信给亚细亚的7个教会。第一封信就写给以弗所教会，他称赞以弗所教会，因为他们有见证。但是最后他也责备他，因为以弗所教会失去了起初的爱。7个教会里面，只有2个教会没有被责备。所以你听到这些事情，你真的做教会的牧师，心里要非常提心吊胆。7个这么有名的教会，既然有5个教会是什么被责备，只有2个教会没有被责备。第一个教会就是斯美拿的教会，斯美拿代表什么？代表苦难。所以你的教会里面有苦难，你应该维持的感谢神，因为你比较容易谨守，你比较容易圣洁。小组一样的，在进行小组的时候。如果一个小组一开始就非常的顺利，像股票一样，从2000点一直升到12000点，我跟你讲，这种股票谁都可以买，对不对？这个某他输的也可以买，对不对？没有知识的也可以买，但是常常有些波动，你就不容易了，对不对？就好像很多的病，不是医生也会看，对不对？在庙里面吃个烟灰也会好啊，对不对？因为80%的病是不看也会好。你知道吗？所以80%更不用看医生的，对不对？那自己会好的。那10%的病怎么看也不会好。所以名医跟没有名医就差10%而已。所以专业就用在那10%的上面，不看会出问题，看会好。这个就是医生的责任。有些病根本随便看，只要不要出个乱子就会好，因为它本身就会好。有些病怎么看也不会好。所以谁看的也差不多了，对不对？所以医生就是看到10%而已，所以没有什么了不起的哈。所以7封信里面只有2个教会没有受到责备。第一就是斯美拿充满了苦难，所以教会有苦难，小组有苦难，家里有苦难。我不是要恭喜你，但是起码的心会靠着神，会靠着神。第2个教会没有被责备的就是菲拉铁非教会。菲拉铁非英文是什么？叫 Philadelphia。这个美国有一个城市叫 Philadelphia， 是什么意思啊？费城。费城原来的希伯来文意思是什么？叫弟兄相爱。就费城就 Philadelphia， 原来英国人坐5月花去到新大陆，因为他们在英国受到宗教的逼迫，所以这些新教徒
就做了一个5月花船去到新大陆，他们盖的第一个城市叫做 Philadelphia， 叫做弟兄要下来。所以这个教会也没有被责备到，而且神知道他们弟兄下来。所以这边有2个秘诀，大家知道了。教会小组有苦难，不是神要惩罚你，是什么？神会赞美你。第二，小组跟教会必须要什么？弟兄相爱，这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如果这2个东西离开，你是个教会，你都会被责备。这是2个，我们从出埃及记13章，既然看到新约启示录的看见，对不对？所以为什么旧约这么重要？所有神的话，刚才弟兄讲的道，就讲到耶稣基督。有一个作者是大陆民运人士，他从大陆89民运以后跑到美国去，他写了一本书，叫做《老子与耶稣》，你们可以买来看看。老子是讲什么？讲道，对，讲道。他说，老子讲的道，事实上就是圣经里面讲的道。为什么？在以前的君王的时代是没有偶像的，所以我们在天子在天坛献祭，你有没有看到天坛有偶像的？没有，他们祭天。所以在早期的时候，是中国人从哪里来？从哪里来？读过创世纪的应该知道啊。创世纪里面讲，所以回去听语音档啊，我都有讲过的，你们就当听故事在唱啊。在挪亚的时代，对不对？我们知道洪水将地上所有的人，我们晚上在读创世纪，就淹了，只有挪亚一家人8口坐在方舟里面，没有被死。你的这些人出来的时候，后来人越来越强盛，因为神说：“我不再用洪水淹人，我用彩虹为我的记号。只要彩虹存在，所以水灾不会很厉害的，你不用担心啊。所以像现在泰国这种水灾不会全世界性的，因为彩虹还在啊。彩虹没有的时候就没话说了，现在神的应许就没有。所以在创世纪到挪亚，神用洪水审判人，当挪亚的家族一直强盛起来的时候，人越来越骄傲。他们希望跟神之间能够跟神一样强，所以他们盖了一个塔，叫做巴别塔。所以从那个时候，神将所有的人类打散掉。意思是什么？就突然之间，本来我跟他住在一起的，突然间就不见了。去到任何的世界每个地方，各国有各国的语言，所以有各国的语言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各国有各国的文化，各国有各国的人种。所以他们所有的人种都是挪亚的3个儿子，闪、亚伯跟含。我们是闪的后裔，亚伯拉罕也是闪的后裔。你们有没有听过第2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反闪主义啊？有没有听过这个？没有听过，反对的反，闪电的闪。你们上网站去看看，你们这么会上网看一下这个东西啊？什么叫反闪主义啊？这是专门杀犹太人的。你们看看，专门是杀黄种人的，就反闪主义。所以，神在创世纪创立了、救赎了拣选亚伯拉罕，然后在出埃及记将他们的子孙从埃及带出来，一直跟他们讲：你们世世代代所有投生的都要什么？都要来侍奉我。然后所有的投生都要侍奉，就发生的问题。所以神也很逻辑的，神也很人性的。那个时候，他们最重要的工具是驴，驴是所有耕种畜牧的重要东西。如果你的头生的驴不想来侍奉我，不想献祭烧掉，那怎么办呢？代替，所以是赎罪，代赎这边有代赎。这个代赎告诉我们新约一个观念，就是耶稣基督代替了我们的罪。所以神，你看他的计划，3000年后的事情，神在3000年前就预表给以色列知道，你的驴在你的家里很重要，你不能叫它献给我烧掉。好，我给你一个机会，怎么用羊来代替，就是代赎。那如果一家只有一个长子，父母年纪大了，那怎么办？以前中国大陆，我父亲还在的时候，他跟我讲说，因为我父亲是民国13年，所以日本人打仗的时候，他是刚刚17、18岁。我说你们那个时候要不要当兵？他说要当兵啊。
那我说你是长子，你怎么办呢？他说家里有点钱，就用钱去要人代替他当兵。你们有没有听过这个？有吗？有听过吗？就是家里环境好的，找一个环境不好的，他就代替我去当兵。圣经里面这些东西都跟谁学的？跟圣经学的。神是很人性的，我跟你讲，真的神很人性，他很了解我们。所以，当你长子真的没有办法侍奉的时候，怎么办呢？所以后来我们读下去就知道了，神拣选12支派里面一个支派叫做利未支派，让利未支派来什么？来侍奉神。但是你要付出代价，所以利未支派是被11个支派什么供养？他们不需要做任何事情，他们供养他。所以在13章的里面已经出现，所以他一直想着你们要纪念我，你们要分别为圣。因为他也跟摩西讲，你们不能走非利士人的地。我们看一下地图就知道，非利士这个现在就是加萨，加萨这个加萨走廊是靠近地中海这个地方。从埃及如果走加萨走廊去到迦南地，走路大概1天多2天，这个20几个小时就走到了。那为什么他们不从这边走，要从另外丢一条长路呢？这边告诉我们说，因为那个时候非利士人是非常的强盛，也好战。然后以色列人出来的时候，他们带了很多珠宝，对不对？这珠宝从哪里来？埃及人来。他为什么可以抢埃及人的东西啊？劳役他们430年，对不对？所以神你替神做事情，我跟你讲弟兄姊妹，你不要觉得亏欠，神一下子就全部连本带利的还给你，你不要担心，你不要担心，你不要觉得我们的神啊，你缺1块给你1块，缺2块给你2块，这是穷爸爸做的事情。这个有钱的爸爸不会吃一块就开个写个空白的，随便你填的啦，对不对？神一次430人工价全部还掉了，而且他们带了什么？带了所有的兵器。埃及是当时最强壮的，所以12章我上次跟大家讲，最后神说我要当我的百姓成为什么？以色列的军队。但是这个军队兵器很好，身上有很多钱财，但是他们的武功很差，他们没有被训练过的，对不对？他们没有读西点，有没有读黄埔，对不对？他们完全不懂打仗，所以神特别爱他们。所以有时候神对我们做一些事情，可能我们不太满意，但是最后你要想，这个是神。他爱你才让你这样做。神好像看起来兜条远路，不走近路。如果走近路，搞不好就第2天就遇到非利士人，就死了一半，然后另外一半就逃回去，对不对？完全没有办法。所以神做每一件事情都有他的目的，你不一定现在知道，但是你都相信神是有目的的，是为你好的。所以这边告诉我们说，他为什么不行那条路？因为这样子情形。然后他们还做了一件事情。就将约瑟的骸骨带出埃及。约瑟多久以前死的？430年前死。约瑟死的时候是110岁，他死的时候，他就跟他的子孙讲，跟他的儿子马拉西跟以法莲讲，我的尸体一定要装回去迦南地。他的儿女没有马上工作，雅各也死在埃及。但雅各跟他的儿子，雅各儿子是谁啊？约瑟跟他儿子讲说，你要将我的尸体装回去哪里啊？埃及。那个时候约瑟在埃及做什么？做宰相，所以他有权柄，也有地位。但是最重要一点是他顺服他的父亲。今天很多基督徒生意很好，做生意很成功，也很有钱，一切很顺利，但他不顺服神，他爱世界。约瑟他不但只有权柄，他有权利，他也相信他父亲讲的话，所以他父亲一死的时候，他马上将他父亲什么送回去埃及。创世纪49、50章里面讲的说，法老派军队来护送埃及，护送那个雅各回到迦南地区。但是当约瑟死的时候，宰相没有了，他2个儿子，我相信以法莲跟马拉西也是在做官，但是他们并没有什么马上做这个事情，让他的父亲的骸骨在埃及停了多少年啊？430年。这个有什么属灵的意思呢？弟兄姊妹，我们信主了，我们可能不爱主，我们可能去在世界上爱世界去了，我们可能在这边浪费了430年，
再重新回到神的面前。刚才雷克弟兄讲到说，他15岁信主，今年才重新得救。哎呀，弟兄啊，我真的为你感谢神啊！很多人没这个机会，到死都没有办法回到神的面前，你知道吗？有的基督徒受洗了以后，就一生不爱主啊，挂一个基督徒的名字，到死都没有回到神的家里面。这些人将来会怎么样呢？圣经里面4个字：哀哭切齿。将来哀哭切齿。哎呀，那个神真的爱你啊，让你有回转的机会。有的人完全没回转机会。上次我们读到诗篇73篇，人一点机会都没有。就是神就让你看得很顺了，就溜滑梯够顺了吧？对不对？从头溜到底，溜到哪里去啊？溜到地狱里面去。对，这个是诗篇73篇里面讲。所以雅各把召回去，约瑟没有被召回去，因为他2个儿子没有听他父亲讲的话，拖了430年，因而他们抬了约瑟的骸骨，几年后才能进入迦南地啊？40年后，他们抬了一副棺材，在旷野走了40年。所以出埃及记里面看到神的会幕，同时也看到什么？一副棺材。这是什么意思？这有属灵上的意思。会幕讲到神的荣耀，棺材讲到人的无奈。创世纪从第1章，创世纪1章1节，起初神创造天地，天是空虚混沌，烟黑漫，神的灵行在这天面上，神说有光就有光，这是第1章的第1节、第2节。当创世纪最后1章50章最后1节讲到什么？一副棺材，一副棺材。就人最后离开了神，只有面对死亡，很无奈。所以他们在旷野看见神的荣耀，云柱火柱是什么意思啊？旷野是非常冷的晚上，非常热的什么白天，而且晚上有很多的毒的东西，蝎子啊、蛇啊都会出来攻击的，对不对？旷野是很不能生活的地方。云柱白天叫温度，适合人的住，神用云柱来遮盖所有人。那个时候的人有多少？200多万，神就可以让云柱。所以他们怎么做什么动作，做什么事情，他们都要看云柱火柱。到最后的时候，神颁布十诫的时候，颁布律法的时候，他们才开始有律法，才有祭司，才有会幕，才有圣所，才有至圣所。现在他们都还没有，那他们怎么办呢？就是用云柱火柱，云柱停在那边，神就告诉你，200万人就当地扎营。云柱开始走的时候，就马上起。那要怎么排队？12支派要怎么样子的设立？每一个支派怎么样子在承认东南西北每一个面都有3个支派，就3、4、12，刚刚12个支派，每一个地方东南西北每一个地方围着会幕就有3个围起。这讲到我们人以神的荣耀为中心，因为会幕代表神的荣耀，因为那个时候圣殿还没被建立起来，那个时候会幕。现在我们的荣耀在哪里？就是我们的身体，就因为圣灵住在我们里面，所以我们圣灵住在我们身体就是神的荣耀，所以我们的福音见证都非常重要。那这边告诉我们说，会幕跟棺材一起抬在那边，神的荣耀跟人的无奈都会出现。我们下面要看一个6分钟的 DVD， 这是有成弟兄为风光小组所做的一个 DVD， 我们有6分钟时间。
是我第一次踏入风光的感觉，丰富、诙谐，令人惊艳。来自各行各业的弟兄，大声欢唱，尽情歌颂。聚会的场所是在一个现代感十足的公司，每个人看起来神采奕奕，充满能量。尚未得救的我虽不明白，却也看得出来，那是爱的力量。那种爱超越世俗，凌驾一切，让每个人脸上放光。这份爱给我力量，走向上帝，让我得救。我学会用上帝的眼光来看待世界，从此世界翻转。丰功小组里的每一件事都可以落实生活，在生活中实践圣经与上帝指引的真理。我们一起歌颂，一起享受上帝所赐的美好事物。我们让人好奇，是什么让你转变？我知道我的路还很长，过往的骄傲、自以为是将我与上帝阻隔，但我终于找到回家的路。路上有我亲爱的弟兄姊妹为伴。耶稣的恩膏如此丰富，他的面容如此柔美，如此变化万千。我愿专心仰望他，也恳求他将这份爱与你分享。不论你在哪里，无论你现在在做什么，闭上双眼，让我们为你祷告。来到风光小组，让上帝的爱在你的生命中开花结果，彼此相爱，成全弟兄，各尽其职，完成使命。马可福音12章30节，你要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爱主你的神，又要爱邻舍如同自己。约翰一书第4章8节，没有爱心的就不认识神，因为神就是爱。约翰一书第3章2节，亲爱的弟兄啊，我们现在是神的儿女，将来如何还未显明，但我们知道，主若显现，我们必要像他，因为必得见他的真体。哥林多前书第2章9节，经上所记，神为爱他的人所预备的是，眼睛未曾看见，耳朵未曾听见，人心也未曾想到的。罗马书11章33到36节，现在神丰富的智慧和知识，他的判断何其难测，他的踪迹何其难寻。谁知道主的心？谁做过他的谋士呢？谁是先给了他，使他后来偿还呢？因为万有都是本于他，倚靠他，归于他，愿荣耀归给他，直到永远。阿门。马太福音6章9到13节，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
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非常感谢有成呢，这个没有版权嘛所以这个有成是导播所以他做这个就是用了非常长的时间去处理那这个袋子在那边，我跟盛培讲，放上我们的网站，我们可以上去看。那如果你要 copy 的话，这边有5袋在这边也可以登记，欢迎你送给你的朋友那为什么我们要讲这个事情呢？就是神带以色列人出埃及，他一直提醒他们，你们要纪念我，要纪念，因为他知道人容易忘记。那我们芳芳小组成立也是一样，我跟杨弟兄今年1月1号开始成立，我们到现在11月，今天是10号，已经有10个多月时间了我还是要提醒大家，我们的意向宗旨是什么？那我昨天就是这个礼拜，我一直在为小组来祷告我们小组白天人太多，所以我们变成晚上7点半、7点钟也开始有第2堂，所以现在小组有2个小组一个风光1、风光2。然后我们曾经也打发了几个弟兄去上海所以我们成立风光3，但是我一直在找 Charles 找不到他们那 Kevin 也没有联络。但是神却听我的祷告，我说那个时候说，如果我有个弟兄，那个时候在教会有同工，他姓李牧之礼，他是西门子的总经理，后来被派到上海去了4年，后来又派到这个新加坡去，他在新加坡做。那我祷告神说，请这个弟兄再调回去那个上海，因为我要在那边开工。其实我祷告的时候，我心里面一点把握都没有，因为他在新加坡做得非常的好，大公司不是随便调的。但是上个礼拜2，他晚上从新加坡打电话给我说，他要回来，有件事情要跟我谈。我上个礼拜5请他吃饭，他跟我讲说，他说奇怪，莫名其妙，我现在回到上海去了。结果莫名其妙，他被调到上海，而且被调到上海去是另外一家公司，他是做亚太地区的总裁，所以本来他是新加坡西门子的总经理。现在是另外一家公司亚太区的总裁，负责纽西兰、澳洲、新加坡所有的地区都是他负责，所以他是高升3级。他跟我讲，本来是上校，现在已经中将了，变中将。我的意思说其实神真的听我们祷告，就像摩西一样，摩西不出现，神没有器皿，神就没有办法带以色列人出埃及。神自己带他们出埃及太简单了，但是他需要器皿。今天神做任何事情都是器皿，器皿就是我们。我们不愿意，神就不做。只要我们愿意动起来，神就开始动了。所以我这几天一直在祷告里面，神清楚的再给我一个意象。我们再看下一章的示范。这个就是神给我意象以后，我将它变成文字我提醒大家。第一个就是我们风光小组少了几个字。我们风光小组的意向，我成立这个小组，我在教会是做长老负责地区，我不需要带小组。下面有很多小组长，就好像我做了总经理，我不太需要再去跑业务了小组就跑业务你每个要接触。但是我知道神的事情不会失败的，很多小组长觉得无力，觉得没时间，我不相信。如果神让我们带小组没时间、没有力量的，这个神也不要相信了嘛，对不对？我服侍你，让我这么的疲乏，让我这么的无奈，我越服侍越没有成就感是不会的。所以我跟我的牧师讲说，我自己出来带小组，我没有带走任何的一个人我就出来祷告主，因为我圣经有受过训练，但是我不会敬拜方面的，所以我祷告第一就是让我遇到一个会敬拜音乐的弟兄，让我遇到杨弟兄。他不但是会敬拜，他是音乐博士，我吓一跳。我要的是个高中老师就好了，PhD 对不对？这就超过我所思所想。他不但是会弹，他会打，他会唱，他会写，所以神没有欺骗我。
但是我们一直来慢慢，我们好像这个疯狂小组那些组长或者副执行长，很多的慢慢就好像对印象不清楚。所以我再一次提醒大家，成立疯狂小组的宗旨就是我们在部落格上面、网站上面写的，就是彼此相爱，成全弟兄，各尽其职，完全使命。彼此相爱，就刚才我所讲的，神最后一本圣经、最后一本书《启示录》告诉我们，就是要彼此相爱。这是最重要，就是弟兄相爱。就包括姊妹在里面。成全弟兄是什么意思？是没有一个恩赐不是来自神的。所以下个礼拜我特别请了一个李弟兄，李弟兄是12月的我们教会的读书讲座的主讲人，因为他在宣教方面，就是职场的宣教方面非常有能力。这个弟兄一共结过2次婚，但是同一个新娘。你知道是什么意思啊？就离了婚又再去追求他，又再结婚，为什么？就是信了耶稣以后得挽回这个婚姻。这个弟兄以前是在台湾非常有名但下礼拜没人来，因为我觉得我们突然之间疯狂小组，我觉得大家传福音的热心没有了，没有像以前起初的热心跟爱没有了，好像大家都每次来到这边听听作曲他们带敬拜，我讲道，大家都心好像松懈下来。我们是当兵的。以色列人在逾越节怎么样子吃那个逾越节的宴席啊？束腰，穿下衣服，对不对？鞋子、袋子全部绑上，为什么？随时要走，随时要动身的。我们都是不是穿着短裤、衬衫，真的喝得烂醉在那边，这个马上击杀的，对不对？这个神马上的击杀，灭命的天使就来了。你不小心，最后为了上厕所，以前厕所都不在里面的，都在外面，都在门外面，出去被击杀了。你知道吗？神做事有个原则，神警告摩西，所有人必须要在屋子里面，而且门框门楣都要涂上什么血，羔羊的血。神的灭命天使来到时候，不是看到里面叶志伟在那边杨良志在那边这个是我的仆人，我不击杀，不是，他是看到门框门楣的什么血，不是看到里面的人是什么人，是看到门框门楣的上面的血才不击杀，才是越过。所以逾越节英文就是 pass over， 就是过了越过这个死亡。如果里面有一些糟糕的人在里面，神击不击杀？一样不击杀。为什么？他不是看里面的人，乃是看什么？门框门楣上的血。今天神也是一样，在新约，神不是特别怎么样，他为什么不击杀我们因为羔羊的宝血，因为我们的受洗，神看见我们的他神儿子的血，就热过我们，不审判我们，不被定罪。所以刚才今天讲那个某一个真理上面讲是讲得非常好的，在圣经里面没有失败这2个字，因为什么？神所说的有就有，命令就立，在神没有失败，神不会失败。人的失败也不叫做神的失败。有人问问题，你的神这么伟大，为什么创办这么糟糕的人呢？对不对？人这么坏呢？其实讲这句话，他就定他的自己罪，对不对？他就是人嘛，除非他不是人，他是禽兽，对不对？他讲这句话，他是人嘛，他也是被失败的里面嘛，对不对？但是神没有失败，为什么？我们人看电影都喜欢看一点一点，神的电影，这部电影是3集，第1集神是用创造来诉说他的荣耀。第2，神用救赎来诉说他的权柄。创造人破坏了，失败了，神没有失败，因为神说你不要紧张，我是第1步，第2步还有救赎，你失败我一样救你。有人说，那有些人不听怎么？到死都不信主怎么？神说放心，还有第3集大结局。创造你破坏，救赎你不要，第3个就审判，所有事情的结果。神重新给你新天新地，所以这个就是要成全弟兄，没有一个弟兄的恩赐是不是来自神的。所以下礼拜我们请一个李弟兄，他有20分钟讲他职场的宣教。再下个礼拜24号，我们的姊妹方姊妹，她那次上礼拜我跟她一起每次小组聚餐时，我发现她有一个神给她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技巧，没有一件事情不是来自神的。我说你可能没有好好 promotion， 我说我来帮你成全弟兄，包括姊妹在里面成全意思就你有哪一方面的恩赐，在几个小组里面都能够发挥的淋漓尽致，意思是这样子。但是你要原谅我，我不是神，我不一定知道每个人的需要，所以你要主动告诉我。
你要主动告诉我你有哪一方面的恩赐，我尽我神给我的权柄来祝福你，来让这样子的神给你的恩典，让你能够发挥的淋漓尽致。你知道在使徒行传里面，彼得起来讲话，3000人得救，5000人得救，知道这个故事吗？这些得救人去哪里了？啊，这些得救人去哪里了？进入小组。整个圣殿里面5000人进去就爆满了，对不对？坐不下的。得救人做什么呢？就最后要回到小组。所以小组是最重要。如果你是基督徒，你没有参加小组，我跟你讲，你完全不符合神的教导。5000人得救，3000人得救，都要进入小组，只是在小组里面才能够彼此相爱。大的教会，你只能看到，常常去聚会都是看到一个半人。什么叫一个半人呢？就面对面看到讲员，还有看到前面的后脑勺，他叫半人，对不对？到了教会就走了，但我没有看到人啊，如果遇到耶稣没这种事情了。你只有在小组的时候，你才能够来服侍、关怀，你才能成全。成全弟兄各尽其职，神给的恩赐一定有发挥的地方，没有一个恩赐是不能用的。我看过一个电影，讲那个小孩子从小就是一个畸形儿，非常小，但是他一直相信神创造他一定有个目的。你的最后发现他真的是那个全村里面那个英雄。有一次有部旅游巴士丢在湖里面去，个子高大都进不去，只有他个子小，而且他是成熟的人，他进去一个一个的救起来。有这部电影，有这部电影，我忘记他的名字。所以他相信一件事情：我们人神给我们的恩赐可以各尽其职，就是给你1000两，你必须要赚1000两；2000两必须要两。如果你给你5000两、2000两，你没有赚到，你就没有各尽其职。将来神就说了4个字：又恶又懒的。你是仆人没有错，但是你是懒跟恶的，你没有得到神的夸奖。前面3个执行，我们才能完成使命，就是传福音。所以我最近在祷告的时候，我突然之间将这个东西，我变这4句话变成一个讲章来跟大家讲。我们的目的就是完成遵守神的大诫命。大诫命是我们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爱主，就马太福音12章、马可福音10章里面讲到的。因为我们才能完成使命，传福音，直到地极，从耶路撒冷、犹太全地、撒玛利亚，直到地极。这是我们成立这个小组风光小组的目的。上面圣培维就在打成立风光小组的目的。我有这个要打上去。这个祷告中神给我的感动，这个不用写没有关系的，那个最重要那个。这个过程里面要怎么做呢？我这边有8个点，神让我看见的，只有在小组里面才能够成全这8个点。第一，在小组里面才能成全爱神。我们在教你们爱神，爱神看不出来的。你没有服侍，你就爱神。很多姊妹说我只爱神的。你看他每次软弱也是他，问题也是他，一大堆问题，对不对？外国讲员来按手祷告，第一个倒下去，起来一样是软弱无力，对不对？你注意一下教会里面按手祷告倒得最快的那个，就是常常最没有力量，都是问题青年，都是问题老年。对不对？他起来一样软弱，一样问题一大堆。所以问题不在乎你倒得快不快，在乎你有没有在小组里服侍。你今天在小组里服侍，我跟你讲，你就是很软弱。神说你是忠心良善，你相信吗？你要能够相信，因为这是神的心意，你走在他的道路里面。所以只有在小组里面，我们才能够实现爱神爱人的行动。你在教会只能实现爱神爱人的话语。你是用嘴巴来爱，你没有行动，因为在小组才能够，因为你要礼拜天就去教会，你是放假，你平常来教会，小组在平常，你要付出时间，你要安排，你要开会。我礼拜1晚上有个牧师跌倒了，他8点多打电话给我，刚刚在中医诊所看门诊，我说你来看吧，你来看有骨头断掉，我说我应该帮你看，因为你是我的弟兄，但是我礼拜2、礼拜3、礼拜4到礼拜5。我都排好了时间，我有教会的服侍，我有其他的工作，我不能为你改变。我不能说有开刀有赚钱了礼拜4中我不用来了，我叫杨弟兄来讲一讲就好了。我没有做这个事情，我排好了盘肉体，我就很清楚的排出来。我不会因为财富，因为某一件东西改变我完定的事情，因为我知道神不会亏待我。
我不需要去开几个刀赚一个钱，你的破坏了我在神面前的一个立约的过程，我觉得不需要。我跟你讲，你能够很精确的将时间分别为圣出来，我看神怎么恩待你，你就会看到神迹。我们要有这个决心，要有这个信心，我们要有这个信心。所以你在小组的里面，你才能够有这个行动。第二个，你才能够完整的享受神的祝福跟带领。一个教会里面，不管你人数有多少，一个牧师不可能关心你这么多人。所以我们小组里面，这个风光小组，我们下面有7个小组。这7个小组，有些小组已经分2个小组、3个小组 ，F4 好像分了5个小组。所以我们目前的小组应该有10几个小组，每一个小组以5到10个人为主。为什么？这样比较容易团，比较容易关怀。我不可能每天打电话给你们每个人，你听到每个人声音你也觉得很烦，对不对？你每一个小组里面关怀团，所以不是只有今天聚会，你小组私下应该有不同的方法去联系、去关怀、去传福音。这个小组要去动动脑筋啊，求神给你智慧啊，所以在小组里面才有办法这样子真正的完整的享受神。你在教会，只不过主耶稣基督通常教会都喜欢做最后的这个祷告嘛，对不对？哥林多后书里面。愿耶稣基督的慈爱、父神的慈爱、耶稣基督的恩惠、圣灵的感动，常与众人同在。阿们。你觉得这样子，你就得到完全的祝福吗？因为你牧师在上面，根本也不知道你的问题在哪里。你只有在小组做去才知道我的问题。祷告是讲到负担，阿们吗？你没有负担，你就不会为那个人祷告。有个人跟茶叶弟兄，你问某某教会弟兄祷告，我更不认识他。我说主啊，那个弟兄你知道，求你祝福他，阿们。我就讲祷告。如果那个弟兄是我同工，是我亲妹同工，跪在那边痛哭祷告，主你不救他，我就不要起来了啦。我就恳切祷告啊，对不对？情辞逼迫了什么？祷告。你只有在小组里面，才有办法享受到这个待遇。第3个点，平均分担神的托付跟事工，不是集中在一个人身上。我讲过，主耶稣举了个例子：100只羊有1只走失了，他将99只放在什么羊山里面，他去找那1只。那99只通常心里都不舒服，对不对？我乖，所以你不理我，放在那边。那个不乖的，你去找他，对不对？所以教会里面呢，那个不乖的牧师特别喜欢打电话给他。哎呀，叶弟兄啊，你好一点没有啊？哎呀，我们教会什么不满意的啊？饭太不好了哦，那明天我特别为你准备个饭好不好啊？诗歌太吵了哦，明天我唱首安静的歌给你听好不好？为了找那只羊，牺牲所有99只羊，所以我们信仰不平衡，对不对？现在全台湾，你知道有多少只羊吗？在教会里面，全台湾省台北市好像有10%的基督徒，全台湾包括着大概5%的基督徒，那30%不服侍的，真正服侍就2%。所以教会里面只有5%，就5只羊在教会里面，有95只羊在哪里？外面，在外面。牧师主耶稣举例子是1只羊，他去啃回来。如果今天99只在外面，1只在里面，他怎么去啃99只回来？牧师怎么可能一个人出去啃95只回来？那需要谁的帮助呢？我们的帮助，阿们吗？阿们。每一个基督徒，你都要回去啃1只羊的人，99只羊，主耶稣一个人出去啃1只回来。现在5只羊在教会，有95只在外面，我们要每个人出去啃。所以这个就是讲到说，在小组里面，你才能够平均分担神的事工的托付。第4个，你的生命才会成长，因为你在服侍的时候，你会有眼泪的，你会有难受的，有人会受到伤害的，大家个性不一样的。但是我们在每次小组就跟2个福音朋友传福音，其中一个听得很感动，另外一个说：“耶稣为什么你越讲越激动啊？你怎么脸色怎么这么难看呢？不能。”他以为说我是胡瓜了，对不对？哎呀，一边讲是黄色笑话啦，哎呀，这个打情骂俏啦。我说啊，第一，我为我的表情不好，我跟你道歉。但是因为这是很严肃的问题。他说为什么要信神？为什么不能拜拜？我说这关乎永生跟永死的问题。就好像今天你在看病，如果你皮肤长了一个痘痘，我不会讲得很严重。注意哦，明天会死哦，我不会这么严重，就这样一个小病嘛，我就随便讲，没关系的啊，这什么想怎么做都可以的。但是问题是脑里面讲那个瘤，我就不能讲给你讲，我就很严肃的跟你讲，你要注意，你马上下午住院，验血做检查，我明天马上跟你安排其他的会诊，
我一定很严肃。我说，因为你今天问的问题很严肃，所以我回答很严肃。但是严肃也可以脸笑笑的，对不对？这个需要练啊。你知道我有多委屈吗？跟我讲话，我没收你钱，也不用刮我，有人看见我，来给你批评我，我难不难受啊？难受。这个就是生命的成长，真正的成长，我要学习。我要学习，下次讲的时候就很严肃，也有点笑容。我要学习啊，弟兄姊妹，我们要学习啊！你在服事会遇到困难的，对不对？你遇到埋怨的，你吃力不讨好的，但神说这就是正路。你将来要有荣耀的冠冕吗？你要得到生命的冠冕吗？你要得到荣耀的冠冕吗？你要得到金冠冕吗？这就是生命的成长。只有在小组里面才有办法，你在教会没办法。你传福音，人才留得住。在教会里面，第一次他要去他教会就有困难，啊，教会都不敢去，啊，教会都是神圣的人，我不配，对对，我的朋友都在教会，我就不敢去，这是第一个反应。第二个反应，教会都是假冒为善的人，都讲假正经的人，对对，我不要去这么虚假的地方，都没有人去教会。现在来小组，没有一个十字架给你看见，一定要怎么样，要怎么样，有没有形式？我们的形式就是敬拜、爱弟兄。我们随时可以改变我们的讲道方式，让你明白神的话语。所以真正福音朋友在这边能够留得住，等他了解圣经，明白神的心意，再带到教会里面去，这是第二步的去。所以小组就是个破冰福音最好的地方。所以真正传福音，而且人流来做。如果你在教会传福音，他来一次可能不来，小组不是你一个小组长负责5到10个人，你可以足够的时间关心他们，帮助他们，带他们里面来。第六个，才能够各尽其职，彼此侍奉、服侍跟相爱。你在一个教会里面，很大的教会，你根本轮不到你服侍；小的教会里面也轮不到你服侍，因为那个牧师自己都不够服侍了，对不对？只有几个人，他都没办法服侍，他轮到你嘛，对不对？所以在小组里面才有什么才干，你都可以服侍啊。我最怕你不跟我们讲你有什么才干。所以第六、第7个才能完全得到权柄完备的保护。你知道吗？教会里面你要求牧师为你做个祷告。大教会大概不太容易，你找个大教会的牧师要为你祷告，大概不容易，几千人。小教会你也不想找他祷告，为什么？因为没力，对不对？祷告有力就不会这么少人，你就会这样想。我很了解，我去过小教会服侍，我也去过大教会服侍，但是小组不一样。我要成立小组的时候，我就跟神祷告，我不怕辛苦，我也不怕累，但是你一定要听我祷告。我要抓住神给彼得的权柄，就是我在地上捆绑的，天上有捆绑；地上释放的，天上释放。所以杨弟兄的事业就是我的事业，他跟我是同工，我一定求神祝福他，让他这个事业永远不倒。这是我的信心。你的问题就是我问题，因为你是我的同工。如果我做一个讲道的人，我圣经很熟，我没有权柄，我祷告神都不听的，我这个回家种田去算了。真的，我回家看门诊去算了，我浪费时间了。我看门诊，我免费的这个真医施药，我还可以救很多人呢，对不对？我这个中午不休息，我每天看个门诊，我都不用挂号费，对不对？药我就免费给你。我相信来的人不止这么少的人。你了解我意思吗？我回去种田去了，我的种田就是看医生了，因为这是我本行。但是我为什么愿意来到这边跟大家讲这些东西？哎，我真的是出钱出力耶，对不对？我真的是出钱出力的，我不是在夸奖这个东西。为什么？因为我看见神真的听我祷告。那个李弟兄被调回来，杨弟兄的事业他自己做过很多见证，对不对？步步难行，但是步步的通，害他的人最后都很奇怪。遍体鳞伤，但是他的一直受祝福，对不对？很奇怪，就是这样子事情嘛。我相信这种见证很多，在我们小组里面很多。所以你有困难，你有问题，我不敢讲。我们学使徒的时候，我们凡物公用，但是我有几个意向。你在这个小组里，你是我同工，我跟你讲，我有饭吃，你就有饭吃；我有房子住，你就有房子住。你要相信神，因为神的托付在我们身上。我们这个是个爆炸性的，否则我们怎么传福音呢？95个人怎么去传呢？只有5个人，我们一定要有权柄才行。所以你只有在小组里面，才能得到完全权柄完备的保护，彼此建造，发挥极大的果效。所以第4个有几个劝勉：第一，不要懒惰，我们要勤奋，不要懒惰。弟兄姊妹，不要懒惰。我每天睡觉时间不多，我不管在做什么事情，我都想到丰邦小组要怎么样子，让每个弟兄姊妹能够被成全。不要放弃，要坚持。
你失败，你邀请这个人不要说，我这个人不来，那个不来，你继续，你坚持，不要害怕，要勇敢，不要说，我明天没有生意了，明天没饭吃，你没饭吃，你跟我讲，我养活你，给你吃饭没问题你要享受我就没办法，这需要神的祝福所以我就祷告主我说杨弟兄签的这个钱是神的，这个你要祝福这个比尔盖茨，你倒不会祝福我弟兄嘛，对不对？是不是？你没有工作就到我弟兄公司来嘛。如果弟兄的事业做得够大的话，对不对？不要怕伤害，要刚强。耶稣基督就不怕伤害，所以他来到地上。所以我后面呢有一首诗歌我们看一下，我们一起来读好不好？来。不做再过几里路，朋友，腿要不酸，身不累，不再有罪，不再有忧，主要擦干你眼泪。听他正用柔声说道：勿恐勿累，人向前，因为也许明朝未到，旅程就已到终点。我们所有刚才我讲的，不要害怕，不要放弃，不要软弱，不要怕伤害。这首诗歌就给了我们答案。朋友，没有几里路要走了，主耶稣快来我们的生命，你不管活到100岁几岁，时间都非常短，在永恒里面非常短你的腿不会再酸，身体也不会再烂没有再罪，因为神都看到我将来我们不用讲到了，因为面对面看到神还讲什么道？对不对？也不用传福音了，审判已经过了，该死的都死掉了，不该死的也没机会了，对不对？爱不切齿的也没机会了，就所有成事实的没补考了，所以不需要了，唯一只有敬拜。所以你们好好的跟作曲、跟杨弟兄学敬拜还有艾尔斯学敬拜，这是最重要的。将来的勇士里面只有敬拜。这些敬拜学不好的话要小心了敬拜好的都在神的面前，这个跳舞唱歌你就坐得很远，10万8千里。主要擦干你的眼泪，你所有的受苦神都知道。他正用柔声的说道：不要怕，不要气馁，继续走，因为你以为还有很久吗？也许明照未到，旅程就已经到终点。有一天主耶稣来的时候，我们才知道，保罗说像做梦一样。我们今天非常感谢弟兄姊妹听我这边啰啰嗦嗦的讲我真的从心里面爱你们，我也愿意摆上时间，我也非常感谢我的同工能够跟我一起配合。但是我们有一个要求，你在这个小组里面，你要尽你神给你的恩赐，我们才能够将这个小组发扬光大。我们年底我再讲到12月30号，我们12月23号有个 party 有个 party， 以后我们30号我们人数要到100人，我们明年要到1000人我再继续讲下去，大家都吓死我。后年我们到1万人，在神都没有难成的事情。问题是气你愿不愿意？我从1个人跟杨弟兄，我们变成现在大概有80多个人。如果我们年底到100人，我们到明年1000人，其实1个人只要带10个人。比较简单1000人变1万人，一样带10个人。其实最开始是最难的。我们站稳那100人，这100人都到每个都是像我一样有这样同样的意向，就100个人就带10个人就不难了。但是每个人都要到我一样来打这场仗。那我们最后呢，我请那个作曲来做个结束祷告。大家有什么问题，我留点时间给大家一起来分享这个意向。我们请作曲。